你怎么又蹲在店里当老八？奥利给，兄弟们，找他就完了。啊，那鹏哥 ，A 点不待在店里守，该怎么守啊？哎呀，那你可算来着了，兄弟。今天啊，鹏哥就用寓教于乐的方式教会你冰箱 A 点怎么守。看完啊，鹏哥对你打保票，绝对有帮助，好吗？首先呀，这个 A 点防守啊，哎呀，就是得顶，就是得前顶。所以我们先从前顶开始教你啊。第一个点就是潮室下面的老八位，对面走下面的人呢是不会看你的，上面的人呢会露个小龟头，兄弟，你就狠狠逮着龟头揍，兄弟。第二个点位是直接用绳子滑到那个潮室里，好吧？但是要走出去打人，不要待在里面啊，走出去打人。第三个滑到这个铁箱上面，但这个位置比较常规，你知道吧？对面一般第一时间会看，所以你最好呢是抓 timing 去打。第四个是我们直接从下面顶出去，对面说实话就没有人会看这地方，你知道吗？你就去拿手杀吧，孩子，拿手杀去吧。第五个是我们帅帅的戒塔玩家的专属啊，我们可以用这个被动啊，直接滑到对面的2楼上，一杀人直接跑，兄弟，你实战中就这几个前顶换着用，对面绝对懵啊！说实话，我见这个 A 点进前顶都害怕。对面由于我们这个前顶攻势太凶猛了，已经在自己家里尿了啊！在他们尿的时候，我们就来教你这个点内防守的站位。第一个，我们直接来到410箱子上面，站高高，高打低，打傻逼，兄弟 ，OK 吗？第二个位置，我们来到我们的2楼，然后我们来到这个最右边，一蹲一起，兄弟，就是头皮位，就是对面2楼的头皮位。这时候你就狠狠发挥你的枪法优势。你说，彭老师，我没有枪法优势怎么办啊？彭老师说，以火箭般的速度来看我直播。第三个位置，来到我们后方高台这个位置，也是能打到对面2楼的头皮位，但是这个头啊，真的是如同蚂蚁般大小。彭老师就算有神三的枪法，我也打不中。你要说你比我瞄准好，你就来这地方揍对面，好吧？第四个位置，我们站在后方高台，透过2楼这个窗户，可以直接打到对方2楼。对面如果很喜欢控2楼，你这个位置就能狠狠的得吃。OK 啊，兄弟们，鹏哥会的点位也是全教完了，好吧？这就是鹏哥的毕生所学了。但是鹏哥要问你们一个关键性的问题：你点关注了吗？你点关注了吗？你看看这集锦里的顶级瞄准，你想学吗？你想拥有吗？学了点位，还看了这么爽的瞄准，你还不点？啊？所以以火箭般速度给鹏哥点个关注好吗，宝贝儿？鹏哥未来继续出教学视频，嘎嘎有用，嘎嘎乐呵。你们有想啥学的，给我打字在评论区，鹏哥教你们 ，OK 吗？